好哥哥能帮帮我吗？我的轮胎坏了。对不起，我跟人约好了，我不想迟到。那我拿枪对着你，要不要出来？没错，他们是群抢劫犯，不过没有密码启动不了车子，他们想给男主点教训，结果没过半分钟被打得屁股尿流。美女慌了，说啊，你再动我就开枪了。男主没有说话，穿上西装，仅仅用了一个眼神。I'm sorry。男主名叫亚当，特种兵退役，曾经送过地下快递。由于力薄风险大，于是转行做起了政客家的一名司机。平日里接接孩子也算非常惬意。这天，亚当带着狗剩例行去看医生，结果到这儿却发现，不仅人全换了个遍，连前台都画起了艳妆，黑丝配上红色高跟鞋，要多风骚有多风骚。最重要的是，房间里竟然流出了鲜血，不好，有问题。于是赶忙开门阻止两人打针。村头一看，哎呀，露馅了，索性破罐子破摔。可是我们的亚当并不是想捏就捏的软柿子，他把狗剩送到了通风口后，简单的施展了拳脚，就把两个人给打晕了。然而亚当却不知道，那个假扮护士的俏妞才是对面的 ADC， 拿起2把消音手枪就疯狂的扫射起来。好在亚当那是急中生智，靠着门板就躲了过去。不过只要他一探头，对方绝对不会放过这个好机会。危机关头，亚当想到了一个妙招。顶着枪林弹雨，亚当带着狗剩逃离了医院。然而刚到家门口，却接到了一通电话，对方正是俏妞的老大丧彪。他告诉亚当，要是不想狗剩被狙击手当场射杀的话，那就要听俏妞的命令。往后一看，果然俏妞来了。没有办法，亚当只能让他上车。为了不让警方追上，俏妞命令他赶紧开车。被逼无奈之下，一场追逐大战开始了。从城市街道到民间小巷，从沙滩木桥到车库盘旋，亚当没有丝毫的慌张，反倒是俏妞害怕了。最后亚当为了突围，不惜撞破水泥墙，一跃而起，飞入对面的楼层，720度旋转漂移，一个刹车稳稳停住。警察开着直升机过来了，嘿，跑不了了吧？结果好吧，躲过警方围追堵截之后，他们来到了一处港口，在这里丧彪现身了。他利用狗剩索要500万，2个小时内准备好，否则撕票大卸8块。父母听后害怕了，一口答应了下来。挂断电话之后，丧彪没有对亚当动手，并让他开车走人。亡命之徒怎会有善心呢？果然自己的车底有定时炸弹，不走当场射杀，离开车炸人亡。看起来无论怎样都是死路一条。然而亚当又怎么会认命呢？就在俏妞按下开关前，他加大马力，借助陡坡凌空飞起，一个倒挂金钩，完美蹭掉炸弹。为了了解对方的身份，亚当又回到了医院，冒着被暴露的危险躲进了监控室的里面。通过电脑回放的画面，成功找到了寸头的照片，之后又发现了那只注射给狗剩的针管。然而刚拿起来就被警察一枪给击碎了，这下证据没有了。亚当愤怒地解决掉2个人之后，只能给老友马特去了电话，因为对方在警局工作，所以很快就通过照片查出了寸头的住处。亚当得到了地址之后，火急火燎的赶往，结果刚一到这儿就看见村头要跑，对视之后追杀开始，从公寓站到天桥，从海上斗到公交，这游艇当车用，真是活久见呀！要问驾驶技术哪家强，去看非常人贩找亚当。不一会儿村头就被控制住了，亚当没有废话，拿起备好的假针管，一下又怼进村头大腿里了。村头瞬间就慌了，啊呜一声跑去找解药。亚当贼尖，我就跟着你屁股跑，我看你能跑哪儿。最后来到了一处实验室，虽然看守的喽啰身材魁梧，但凭借着格斗技巧，亚当很快解决了他。村头企图举枪反杀，结果被一下毙命。博士想要逃跑，一个飞刀直接中了腿部，为了求生，他只能说出全部实情。原来注射给狗剩的不是疫苗，而是毒药，不仅他会死亡，就连他附近的人也会受感染而死。说完，博士把解药扔出窗外，而亚当只能扑了出来。狭窄的道路，急速的车
溜，一不小心就会被撞成肉泥。虽然侥幸躲了过去，但其中一瓶解药却碎了。但好在紧急时刻，亚当不顾生命危险，冒死在车轮底下拿到了最后一瓶。但另外一边已经获救的狗剩却将病毒传了出去。为什么专门针对这一家子呢？原来丧彪属于某贩毒集团，而狗剩的父亲却是缉毒部长。于是他们便想着趁着这次反毒鼠会议，把所有领导一网打尽，计划可谓是天衣无缝。可是他们呢，却小看了一个人，没错，正是亚当。趁着夜色掩护，亚当来到了狗剩家，给其注射了解药。为了想救更多的人，那就要拿到疫苗。如今知道下落的只有丧彪。正所谓朝中有人好办事啊！没一会儿，马特就帮忙查到了丧彪的地址。亚当拦下了出租车，立刻赶往那里。不过刚一到目的地，就遭到了机枪扫射。亚当没有硬刚，他逃进了车库，而喽啰们也追了上来。别看人数多，也不过是一群乌合之众。废话少说，战斗开始。五郎八卦棍，12路弹腿，最后使出一套水管捆绑术后，成功的扫平了战场。接着亚当发现了丧彪，不过却无法对其下手。原来他已经将疫苗全部注射进自己体内，没有办法，自己只能活捉他。然而就在此时，俏妞却挡在了面前，掩护丧彪坐飞机离开。为了尽快的解决战斗，亚当这次可没有留情，一脚把他踹到了满是刺儿的墙上，接着开上豪车全速追击，秒过收费路口，瞬间超越警车，其速度之快让报道实况的记者都看呆了。靠着出神入化的车技，很快就追上了丧彪。不过对方正要换一架飞机，既然如此，那就放手一搏。亚当一脚油门，直接开到了飞机的下面。升空之际，他跟着起落架，成功登上了飞机。双方刚一见面，火药味立马爆棚。没说几句话，决战拉开帷幕。因为飞机空间狭小，所以斗的是不相上下呀。就在贴身肉搏之间，丧彪捡到手枪，然而却意外的把机长给干死了。飞机开始失控，即使在这样的情况下，亚当依旧找准了机会，成功的将丧彪打晕了过去。不过就在此时，飞机坠湖了。危难之际，亚当打开舱门，带着丧彪游了出去，而湖面上的警察已经等候多时。没错，亚当再一次成为了英雄，而他的故事还没有结束。既然货车和飞机都惊险刺激的追过了，那么火车又怎么能放过呢？下一部电影，阿光继续带大家领略亚当的狂飙时刻。鼓掌撒花，我们下期见。